继续讲。等一下要正方。没关系的。欢迎各位来参加中部大学角落联署赛，请问各位教练裁判。在主席右手边的是世新大学的蔡学长。好。坐在主席左手边的是中兴大学的梁国同学长。大家好。今天的辩题，本次的辩题为我国外籍劳工应不适用于本国劳工基本工资规范。再为各位介绍今天担任正本说话的队伍。今天的正方由龚立高担任。正方一辩徐浩翔同学。大家好。正方二辩唐胜强同学。大家好。正方三辩同学是今天的结辩刘家军同学。大家好。今天的反方由中兴大学担任。反方一辩戴玉璇同学。反方二辩赖明胜同学。大家好。反方三辩吴玉荣同学。大家好。反方二辩同学也是今天的结辩。本次比赛采新校瑞刚444及申论主席结辩各4分钟。本席将于3分半按铃一响，请示范。将于3分59、4分整各按铃一响，请示范。于4分28、29、30各按铃一响，请示范。届时请台上辩士停止发言。本席宣布比赛于理想后1分钟，这期请双方结辩至台前决定结辩前后。大花，我给你们机会教育一下，以后当那个主席啊，在讲多几分钟按铃的时候，不用那么麻烦讲多几分几，你就讲说3分半按铃一响，4分整按铃一响，然后4分半按铃3响，那就好。对啊，那几分几秒没有差了。可是每次你们都为了那个几分几秒都在那边停顿，然后就觉得不专业。现在可以后面一句嘛。今天结构有反方，有正方先请做结。就3分半、4分整，然后4分半，就这样就很好记。然后。好，本席宣布比赛于理想后1分钟正式开始。猜猜你有没有记得3分半、4分整、4分半，这样就好记。不用讲几分几秒 ，OK 吗？今天比完你们就放暑假，那你不放暑假？你没有放暑假，我还要去大理。哦，对啊，你还要来大理，你还要在大理今天也要来，你要住哪里？因为住就好，因为他们住的旅馆，住在暑假。哦，他们订的旅馆。请正方辩上台申论。现场还是教师会审？如果是教师会审的话，那我也去看场。那检查有没有立场上在教师会？如果教师会审现场就可以让给你。好。保障本劳科文款公告在场各位。根据就业服务法第41条明白宣示，雇佣外国人工作不得妨碍本国人的就业机会。也就是说，外劳必须是补充性劳力，但外劳过低的基本薪资造成以下2个影响。第一，根据行政院基建会这份外籍劳工对本国劳工工作力状之影响分析，发现每增加1.5万名外劳，台湾总体失业率将上升0.1%，约等于1万名本劳失业。以现状下台湾45万名外劳来说，台湾一共有30万人因为外劳而失业。雇佣外劳失业，雇佣外劳导致本劳失业，根本就违反了就业服务法第41条。而且根据高应大国际系副教授指出，目前台湾的失业人口主要构成以国高中学历者为主，失
使部分失业人口与外劳影响引进严重重叠，而在就业市场形成替代效果。也就是说，有30万个台湾人眼巴巴的看着政府引进外劳把他们的饭碗抢走了。那第二，那过低基本工资的外劳，现在的素质是怎么样呢？根据2012年财讯双周刊指出，台湾外劳薪资位居亚洲4小龙之末，比起南韩的外劳基本工资27156，南韩的外劳却只有18780，也就是造成优秀技术高的外劳都会先去其他国家，剩下竞争力比较不足的才会来台湾，导致不少技术低的外劳把台湾当跳板，未来再跳槽到南韩等国家工作，长期下来，台湾不仅产业无法升级，经济前景更令人忧虑。也因为外劳侵占了本劳的就业机会，本劳必须削价与外劳竞争。本劳甚至要到他国当外劳。根据旺报，因为台湾的薪资低，9成5的上班族想去大陆工作，所以我方的制度如下：我方将提高外籍劳工的基本薪资。那我方制度可以有哪些好处呢？第一，让外劳能恢复补充性劳力的角色。目前台湾的失业人口主要构成以国高中学历者为主，使部分失业人口与外劳严重重叠。如果外劳的基本工资上升了，企业为了节省成本，就会改雇用现况下失业的本劳，也就是将饭碗还给了我们台湾人。而如果当台湾人都被雇佣完后，企业才会再去考量要不要多付一些成本来雇佣外劳，才真正符合第41条补充性劳力的原则。第二，提高来台外劳的素质，因为外劳的基本工资提高了，待遇更优渥，而且职缺会因为大部分的饭碗都还给了台湾人，所以外劳必须竞争剩下来的好饭碗。更激烈的物竞天择下，来台外劳素质才有所提高。根据这份香港文汇报指出，香港在实施基本工资后，劳动市场更见畅旺，就业市场25%，也就是说，政府给的保障越多，劳工的产值就会提高，也可以带动市场经济。同理来说，我方提高外劳工资，也会让劳工产值上升。一旦产值上升，企业跟着整个国家，甚至连本劳都可以受益。国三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请反方2辩上台质询。就是这方面的话，就是能请问一下，就是你们目前所有的利润，然后就是都在就是外劳成本它是很低的，然后所以就是为了保障，然后所造成企业大量雇佣外劳，然后为了保障就是本国劳工的大众，然后所以你们采用是提高外劳基本薪资的方式是不是？那我请问一下，就是为什么就是现在本劳和外劳基本薪资都一样，为什么就是外劳他的基本薪资是会比较低？因为就是根据我们财经上来指出，就是外劳他的像上一场比赛就是说，外劳平均就是3年平均最薪只有6亿5,300元，对。所以我们就是发现说，外劳他的薪资是比1878给他低很多的。可是外劳，可是问题是那有中间那是他们企业必须那就是给中间那些费用，最主要不是有一部分是给中间拿去的，企业还是要负担那一部分，不是吗？就是企业要不要负担？对。那为什么就是企业既然要负担的话，为什么就是外劳找不回去？因为外劳他也要负担，因为怎么样，就是牵扯到就是他因为过高的中介费，所以外劳就是拿不到太高的薪水。可是问题是企业要负担那些中介费的市场，然后所谓的成本，然后所谓的因为外劳他自己也要负担，他不是全部都企业负担。
可是问题是企业它只会了解，不是吗？我是刚刚不是1887，因为1878。应该讲到，我同样都是要给那些薪水，然后为什么是外劳高中？主要给人，因为我刚刚说就是对，陈玉松好像就是说，可是问题是企业它不是给外劳6000，它是给他1887，跟我是一样，是不是？没有一样，没有一样，是不是？就是那我这样的话，就是想先问一下下一个问题，就是我们那个就是在我们那个就是你可以说明，就是台湾的为什么就是外劳它其实它是比较多，就是台湾的薪水，就是跟其他如果从基本薪资来看的话，它跟其他国家比起来，台湾的基本薪资是会比较高的。那为什么就除了外劳其实会比较低？比如说跟其他国家来比，台湾的基本工资是比较高的。对。比如说跟哪些国家比是？香港，可是我们这里的资料是说，香港它的外劳基本工资是21082，那台湾就是最低的，真的就是18780，那相当于2万以上，2万以上，要不然到27000都有。对。所以你们就是认为这是那薪资那样吸引外，那种就是降低外劳。就是企业它会想要用外劳，可是那些外劳就好，有素质好的就会想要去竞争，就是27000或23000的那种工作，可是就是竞争不到，就会跑到台湾，对。就跟我一边跟我讲，就是总不可能就是优秀的外劳都会来台湾吧，因为台湾只有18700，可是南韩那边可能就有27000，但差9000的薪水，那他会想到来台湾。那我问一下，就是如果现在就是面临就是3K 产业，然后就是3K 产业就是有很多年轻人他们都不愿意做，然后就是那些产业就是我们当初引进外劳，就是因为我们台湾欠缺的是劳动力。你知道就是引进外劳他们的背景，我们台湾因为欠缺我们还引进很多外劳。可是我们其中一个资料就是说。台湾这个，然后台青，就是大家都知道，就是清华大学的学生，然后就毕业就找到工作，然后他明年去澳洲去做什么，土木这些工作很辛苦，可是他还是愿意做。因为那是因为薪水的关系。那是。台上最具体举发言，请反方意见上台申论。大家好，这方提出来说就是希望透过一个就是提高外劳的薪资来促进就是本劳的一个就业的一个状况。那我们在这边要提出一些反对，就是说，其实我们有资料显示说，其实因为他们其实有提到说，就是大陆薪资提高，所以陆商会有想要回来。那我们这份资料其实显示说，他们那些想要回来的陆商，就是其实有对于回来最大的质疑是在于，其实台湾的基层劳力短缺。那这个点，然后呢，他们这方也有提到说，现在台湾的失业率非常严重。那为什么会有一个本劳失业率那么严重，而陆商会觉得却又说基层劳力短缺这个状况呢？很显然是，其实我们现在想要吸引
外劳来做的这些工作，其实是本劳不愿意做的。于是在这个情况下，你难道就是透过提高外劳的薪资，然后希望企业界来不要去用外劳，改用本劳，然后就能让那个失业那个洞被填补吗？我想是他们不愿意来做，是基于工作性质的关系，然后并不会因为说就是企业因为说外劳薪资提高，说要用本劳，就那么轻易就可以让失业人口来填补到这个洞里面去。那第二个是刚才正方提到说，香港由于就是他们订定了集资法，然后所以让他们其实有一个就是在那个就是生产力反而有提高这个状况，但是他们并没有讲清楚，然后说其实这两者有绝对关系，说不定香港其实物价更低廉，然后所以让他们其实在赚取方面有更大的收益或是利润，然后或者是说香港可能有怎样的条件，但他们并没有讲清楚，所以我们并没有办法很绝对肯定或是相信他们的指出说，其实香港那样的情况是可以拿来套在台湾的状况。然后第三个是就是我们要想要问正方的是，为什么他们会觉得说透过这样，然后呢以就是同工不同酬的方式，我觉得这样对于台湾本劳的人权是有一个绝对的侵犯。为什么本劳要做比较多的事情才可以获得跟外劳相同的薪资呢？因为你是说因为想要这样子可以吸引到更优秀的外劳，但是难道他们更优秀的外劳跟同样优秀的本劳比起来，难道本劳就显得不足一提吗？我觉得这一方面你反而对本劳来说是一种就是权利或是人权上面的一个侵犯，就是这是一个非常不合理的。然后希望等一下正方可以提出一个有效的解释。然后谢谢。请正方三辩上台质询。中央你好，首先先解决一辩，你们手持所提出来的问题，就是你们觉得现在外劳跟本劳一样价钱，那其实外劳会过低吗？就是你觉得一样价钱，所以外劳其实没有过低，跟本劳就是相同价钱，所以不会产生那种一些流行雇佣外劳的情形。好，那这就做两切割。第一个就是假设现况下有剥削，一个是没有剥削。假设有剥削的话，外劳会被剥削的话，是不是就外劳就会比本劳还要便宜？好，那你可以说出什么样的剥削？比如说，他可以从就是中介费或者说时数费，他可以抽回扣之类的。你可以压低成本。你只是在企业方面，还是在哪里？就是企业在就是给外劳薪水之后，他却可以从扣掉的钱去收一些回扣回来。好，没关系。那我们接下一个部分就是假设外劳没有被剥削，他们薪资是一样的。好，那请问，当这样情况下，一个台湾人跟一个外劳，他们的状况是一样的，就是他们其他条件都一样的话，那是不是他有就是雇佣外劳跟雇佣本劳的机会是一半一半？那也要看企业状况。如果他有需要，或者说他觉得他的配额就是他配额是适当。假设其他情况都是一半一半的话，那其实本劳的机会就是被侵占。
因为它原本是原先假设有两个，它有两个职缺好了，假设外劳跟本劳都差不多，它就两个都雇用，就是一个外劳一个本劳。假设它今天变成，假设今天像我方制度下，外劳会比较贵的话，是不是它就两个都雇用本劳？好，那这样我方是不是就是本劳可以被优先雇用？好，那我继续处理接下来你刚才所申论的那3个问题啊。第一个，你们觉得现况下台湾基层劳力就是企业在喊，就是他们劳力短缺，然后你会觉得这不是因为，你会觉得不是这是因为本劳不愿意做，不是台湾好，那我方念资料给你看哦，在这里这一段。就是这里在讲说假性缺工的东西，就是说企业他们一直在说喊缺工，实际上是企业显然希望用这个缺工话题来施压力，让政府能早日开放外劳。意思就是说他一直喊缺工，实际上不是因为台湾人不愿意做，实际上他是希望雇佣外劳，就是比较便宜的外劳。你光这部分，而且现况下其实。就像企业其实是有那种就是，你方知道配额嘛，就是雇一个本劳才能雇几个外劳这种事情，你方知道？知道。好，那其实现在它是有这种，就是雇完本劳之后，雇了外劳之后再把本劳开除的。既然你刚才提到说，不是就是企业会有一个配额制吗？是。对，那这样配额制就是在现况下是会被企业。乔力民就在把本劳 fire 掉，所以那我可以请问一下，这个是犯法的这件事情嘛，是，而且我方其实有查资料新闻没有带上，很不好意思，只是讨论有这样的情形啊。好，那这样情形如果实际上是犯法的话，我想这并好，我方了解。对方你方不了解关于，就是刚才你承认说你方不了解，觉得关于香港站管理，香港的例子，你方觉得我方解释的不够清楚，觉得可能会有其他变因。是，那我们就这份资料来讨论啊，这里就写说，最低基本工资去年实施后，所以变因就是基本工资实施后。但是我刚认为，没有，我不是跟他比较，我说就香港而言，香港是单一个例嘛。也无法说，如果这件事情是方在说对就在别的国家，不能完全否认嘛。就是我们看到今天香港，它以前没有基本工资，到现在有基本工资之后，它的很多，比如说它的就业机会上升了，就业职缺多了25%。那如果说它经济有上升，或者说种种因素并没有提到啊，所以它一定是。谢谢董事长。台上面是停止发言，请正方2辩上台申论。那就首先解决对方刚刚咨询那边提出的那几个问题。第一个是因为他方今天说外劳做的其实都是本劳不愿意做的那些什么其他那些产业，但我刚想要跟对方讲的是，现在我们手上的资料是。像我们的资料是说，现在企业是喊着缺工，但是其实呢，他们想要雇的是外劳。为什么他们想雇外劳？是因为他雇外劳的话，在我刚刚财讯双方里面讲了，他们有时数费啊，或者是什么中介费或者是什么东西的。也就是说，外劳吃雇主的，住雇主的，然后雇主就会有很多的机会去在从中去抽成啊，或者是降压低成本，借此压低成本。
然后来那个减少他们自己的成本。所以说，因为外劳跟雇主，外劳是吃雇主住雇主或者是什么样的情况下呢，然后雇主就会比较有办法，比起本劳比较有办法压低成本，也就是雇主会倾向于雇佣外劳，这是为什么雇主会倾向于用外劳的原因。那我刚才也有一个资料就显示说，就是资方他刻意的去那个说，他在表面上他说他给了很高薪水给台湾，可是却征不到人，但是呢，有乡民踢爆说他其实是给了大概确实给很高薪水，大概4万，但是呢，他一个月他要工作16个小时，也就是说他的基本薪资。他的时薪是非常低的，不符合那个法律规定，这就是外劳侵占到本劳的原因。那再来就是处理那个香港的那个他刚刚说我方的链接比较薄弱，那我方现在补给对方。今天香港它的基本薪资从0元到那个变成24148，那这是什么意思？这是政府给他们劳工的保障增加了。政府给那个香港劳工的保障增加之后呢，那个劳工一旦听到那个自己的保障增加，他便会很努力的工作。那努力工作造成他的生产力上升，就会带动整体经济成长。也就是说，按照同样的逻辑，如果说我们现况下增加了外劳他的基本薪资的话，那外劳他便会那个更努力工作，而也会有比较优质的外劳，是留下来的外劳就会比较优质，也就是说我们整体的经济也会上升。对，那这就是我刚刚一遍的那个链接，然后再来就是他刚刚说同样是18780，那为什么会有比较多的雇主会比较倾向用外劳？这刚刚也就提过，就是刚刚一开始讲的，因为外劳跟雇主可以抽比较多的成，然后再来是那个说一下我方论点，就是我方在一并稿的时候就说了，现况下因为外劳会侵占到本劳的就业市场，就是违反了那个现在政府的政策，就是补充性劳力的这个政策。那根据就业服务法第40条，我们可以看到补充性劳力的政策就是不要让外劳去侵占到本劳工作，但是现在外劳就是很明显侵占，而也造成了台湾有将近30万人的那个失业。那而这些失业的人，除非靠着我方现在让基本工资上升，让外劳回归真正的补充性的那个方向的话，否则的话这样子是很难解决的。那如果说我方制度还有我方制度其实在我方实行之后呢，我们还可以让那个外劳素质整个上升。为什么？是因为价钱高，就根据因为香港或者是南韩那些亚洲市小国，他们本身的基本工资就是比台湾高，也就是说，越高的基本工资会那个吸引较好的外劳来。也就是说，如果说台湾的基本工资比较高的话，能够，谢谢。请反方3遍上台质询。对方朋友您好，对方朋友，我想跟你方们确认一下立场。对方朋友，我想请问，在你方的世界底下，是想让企业雇佣外劳，还是不想雇佣外劳？让他回归真正的补充性劳力。什么意思？就是意思是说，在你方的制度底下，是让企业增加了想要雇佣外劳的欲望，还是不想要增加那个雇佣外劳呢？现况下是没有，我是说在你方的世界想要达到就回归正常的，就是该雇不要雇太多。只要不侵占到本劳的就业市场，我方就觉得是 OK 的。哦，所以你方的意思就是想要多雇佣一点。也不能全部把外劳赶走，因为毕竟他还是要。那对方朋友请问一下，薪资过高的情况底下，企业愿不愿意用？就是在你方的一个世界是告诉我说外劳的薪资提升嘛。那外劳的薪资提升情况下，企业为什么要用外劳呢？薪资提升，如果这个外劳是
可以帮助公司获得很大的产值的话，那对方没有，也不对啊，对方没有，你帮这薪资提升的情况，企业根本不愿意用。那企业不愿意用的情况底下，请问一下，优秀的外劳要如何来台湾呢？也就是说，因为本身的门槛就很高，所以就没有外劳进得来，是这个意思吗？没有，因为在你方的一个世界是告诉我说，因为现况下薪资很低嘛，然后企业全部都用外劳。那我刚刚告诉你的是，如果薪资提升了，那企业就说，那我就用本劳。那用本劳的情况底下是造成什么？外劳就不想雇用了，因为太贵了。因为我想用便宜一点的本国劳工。那在那个情况底下，对方没有要如何吸引优秀的外国人才呢？对方没有现在所以无法嘛，对方没有。有办法，对方没有现在把，对方没有你现在讲的外劳都是那些做代工或者是什么的外劳，对不对？没有啊，不全然啊，一定是这样啊，因为新闻是就那么多人失业了嘛，所以你想救本国劳工，可是在你方的世界底下根本无法达到你方所说的那些利益点。现在不是说，好的，要不然那我们就进行下一个问题。对，现在外劳也有那种像是什么补习班老师啊，是聘请外师那种的外劳，那也算是外劳。对，那就是我方那种比较具有生产力或者是所以说这样的人数到底是多少呢？没有，因为对面我们就进行下一个问题嘛。对面，请问一下，现况下你有没有资料告诉我说，因为外劳的薪资过低而导致就侵占到本劳的就业机会的资料，我想看一下。就是你说什么30万失业等等，我想看一下那份资料。等我一下，我找一下。是，你的问题是外劳薪资？对，只是因为那个外劳的薪资太低，大家企业都愿意都只想雇用外劳，然后导致说，比方说本国人的那个失业率提升，或者是多少人失业。对方面你帮你只是告诉我说，现况下大家都只想用外劳，可是用外劳的原因也没有，因为告诉我薪资过低，而薪资过低的原因是什么？是中介费的关系，还是因为回馈金的关系？对方面我帮也不了解这个地方。是因为我帮了解的是现况下的基本工资，无论是本国劳工，亦或者是外籍劳工，他们拿的薪资应该是一模一样的才对啊，对方面。所以不会造成外籍劳工的薪资比较低，所以他会雇用外籍劳工。在我刚刚的申论里面，我是提到说，因为你看这个，就是有上诉费啊、体检费啊、居留或者是什么很多钱，那这种东西，雇主是可以从中抽钱的，也就是可以借此让你什么的，就是一般的所以机会，所以对方没有。如果你一直说用一个外籍劳工可以减少多少的成本？就像这边写，他说平均月薪是。对啊，所以说附近雇主就用了6153块钱，他就说上限就是这样的，他就是给外籍劳工有这样的一个好处，就是6153块钱嘛，然后从扣取嘛，对吧？是吧？什么意思？对方没有。你这样的一个例子无法告诉我说，因为那个外籍劳工的身份可能会比较低。所以现在只要论证说外籍劳工对雇主来说成本比较低的话，你方是会接受？没有，第一是你方先告诉我说现况下是这样，可是在你方的制度底下是告诉我没有告诉我说为什么他的薪资比较低。台湾几乎没有雇主会给外劳超过最低薪资。请发言。请反方2辩上台申论。就是刚才大家好，就是刚才那个就是法方他们所说，就是外劳成本比较低的原因，就是虽然表面上基本薪资是一样的，可是他们现在就是因为外劳流出一个回馈这个问题，所以所造成就是外劳他们的成本是比较低的。可是我想问的是，如果就算今天把外劳的基本薪资调高，例如说如果我们调到是5000，然后可是当企业主他们也是可以扬重回馈，然后再多收5000的话，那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并不会，就是在于调高这一部分的话，我觉得就是并不会造成是外劳他会比较贵的情况，顶多就只是企业主他们就回馈收的比较多一点而已。然后就是另外的话，就是因为引进外劳是在那个就是在做14大建设，然后在做14大建设，然后台湾劳力不足的
的情况下而采用引进外劳的，而我们现在所做的14大建设，然后对我们现在台湾经济都是有贡献良多。可是我们想要，如果当时如果没有这些就是价格便宜的外劳的话，那我们现在台湾的经济并就不会就是这么的繁荣。而且对方说的就是，如果就是要借由调高薪资，然后来吸引外劳，就是我们现在的基本薪资是指最低的部分。然后如果企业真的想吸引具有生产力的技术比较佳的外劳的话，他们大可自己多加钱，就是给外劳加薪。例如说，我们可以定出一个比基本薪资更高的东西，例如说我们可以就是5万，然后就把它挖过来。如果他们认为这个外劳真的值5万把它请过来的话，那我们大可不必理基本薪资，因为基本薪资它是最低的部分。而如果一旦调到基本薪资，像我们做的那些10大建设的基本劳力，就是的成本，然后就会更加提高。例如说，如果我们现在该条高速公路，然后我们只要花1000万，可是因为我们提高了外劳的基本薪资，然后所得造成就是我们可能要花1300万，然后才能盖好这条这栋大楼或者是某项重大基本建设的话，我认为这对台湾的经济是不利的影响。然后之后还有另外一点的话，对于就是同工不同酬这一方面来说的话，我们认为就是对本劳的那个杀伤力是很大的。因为如果就是你跟外劳做同样的工作，而且他还是外国人，然后之后你今天呢就是做一模一样的工作，然后你说不定还做比他辛苦，可是他领的薪水他却比你还要高，我认为这是对本劳也是不公平的。例如说，就是最近这个报纸，就是最近这个星期的报纸头条，他们都是报18%的问题。而为什么我们台湾是报道18%的问题，而不是我们去那像欧美国家他们一样去得到首富啊之类的问题？因为就是据18世纪的哲学家，他们就是曾经就发现，这是一个季度的影响，并不是两者之间的巨大的差异，而是两者相近所致。例如说，你不会把你的薪水，然后就直接拿来跟就是王永庆来做对比，是你可能会跟你隔壁的邻居来做对比。例如说，我们在读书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就是我们常常都是修数学课，然后因为是安德越南同样都是修数学课，可是问题是我们这班的就是隔壁班的数学可能很好修，然后可能他们随便碰他们就过了，然后可是我们这班那个老师他比较严，然后他当棒，然后他就是一档的。然后之后呢，就是我们就算读很辛苦，比对方花了10倍的时间，然后可是我们却还是没有得到，就是我们可能还是会被当掉。所以然后这时候我们的不公平感就会产生出来。所以这到最后压到最后的结果，就可能就代表说，我们本劳他们就是不愿意去工作，反正去工作的话，就是我们还要受别人气，然后就可以来说的话，我们可能就是这样多试了几次之后，我们数学就是反正再怎么读都是被当掉，然后所以就是我们就不读数学。然后对于本劳而言的话，如果他今天他产生不公平，然后就是轻一点的话，他们可能就会发起改革的，然后所到的就是那个社会，然后就是有些动荡不安。然后就增加了社会成本，然后如果重一点的话，他们可能就不愿意工作。申论到此结束。请正方一辩上台质询。所以我刚刚就是觉得说，要优先不用外劳做这些出工的工作。如果我们愿意的话，他们
企业因为要做这些基本工资，政府它并不会就是要国政府它会希望因为本来它不愿意做，所以才会想办法出来。所以您的预设是说，本来我也想做，然后所以要因为如果真的一个政府有变化，就是他们会希望，当然会希望他们也在这里做啊。那你们对于就是回馈中介费有什么设计？我们例如说，如果就是现在，如果是我们假设如果外劳的基本薪资谈到5000，然后可是问题是回馈金，那这样子的话，其他人说回馈金就变5000，就是中间直接跟你说回馈金会5000，那这样以这一来的话，就是让说不定就是也不会，就是企业还是比较会雇佣外劳，反正回馈金就是不说的什么样子。那你刚刚解决这个，就是还有这个问题，所以我们要加强训练。只能只是说，就是请这样调高基本薪资，然后对企业所造成影响，可能就是很大甚至是影响。所以你们的意思是说，就算外劳它其实提高了，还是会拿掉一些。然后你们是想说外劳会，就是他的薪资会提高，那本来他就会觉得说不舒服。那这样的制造业是否能满足为什么还有做这个事情？就代表什么？代表是说是那他们需要他们的。那除了这些问题，还有什么？就是我们刚才说，就是我们如果就是提高薪资，然后就是目前会有帮助，因为例如说，那你知道，就是因为你刚才说的，就是很像就是那个就是那个19世纪的那个就是关于大使彼得莫拉克所说的家庭式管理，可是问题是家庭式管理，然后就是你们就遇到家庭式管理，就是例如说就是你照你刚才所说的，然后就是企业资本提高这一块，就是会吸引员工，然后你会这部分就是所谓家庭式管理，就是。彼得·杜拉克他们所说的。那这样会有什么其实可以解释一下？因为就是你知道 IBM 我知道 IBM 就是因为就是他们当时，然后就是他们在他们一开始他们发开就是300位员工，然后可是因为就是他们为了就是然后 IBM 他们想说是他们给员工保障，然后让员工他们能去工作，可是当 IBM 就是发展就是因为这个问题，当他们发展成一个大公司的时候，他们因为这个问题，然后他们就是呈现上就是接近倒闭的这个，然后后来的话他们司法这个制度所以那里解除掉。然后家庭对，就是因为为什么叫家庭式管理？就你看，就是一个父母，然后是他们就是尽心尽力，然后去照顾，就是照顾小孩。比如说，这样一个企业来讲的话，就是给员工比较多的薪水，这就是他们会叫家庭式管理，所以他们就是一个这个企业式。就是很像，就是那种就是企业就像一个家长，然后他们就像照顾公民，然后照顾员工这样子。就是给他们薪资比较高，可是一旦当员工多以后，然后薪资就其实不用当员工，你知道，就是像19世纪的德国，就是19世纪的德国，就是他们的光学，就是他们就是世界顶尖的。你知道为什么？就是因为就是他们就是有一家工厂，那家工厂忘记叫什么名字，他们就是从家庭式管理，可是那家工厂拿到做不到。你知道为什么？就是因为就是虽然就是家庭式管理就是会给员工比较多，就是但是就是会给员工比较多照顾，然后可是问题是当然也会给员工就是不切实际的期待这样子，所以造成那家工厂就是到最后他虽然是度过几次危机，但是他到最后还是因为他到最后第3代管理员的时候他就倒，就是详细这就是，所以他一开始的薪资是给的比较高嘛。对。然后，所以说到时候。所以问题是，我们有意思说，就是市场形势的话，就是你看，就是它虽然就是其实造就德国就是在第1次世界大战前，他们造成他们光学领先地位，但是他们到最后就是他们还是逃不过市场的法则这样子。他们到最后还是倒了，然后 IBM 他们也是，他们开始
请台上辩士停止发言。应该有超过2分钟吧？超久了。请正方沙辩上台申论。我都觉得太长了吧？对不起。你算还蛮厉害的，可以一直讲。光站位在损益比之前，我先处理一下前面的状况。首先，第一个，他们说，说不定外劳跟本劳他们的就业机会是没有重叠。可是我们在一边算的时候就有提到资料，其实现况下主要的失业人口就是国高中毕业的就是那些就业人口。那他现在他跟外劳的就业市场是非常接近。那外劳来台的话，假设薪资是一样，那这样就是一个，就是他会抢到我们本劳的就业机会。然后第二就是，前方我没有告诉他没有资料，就是现在我找到的就是说，企业他会雇佣本劳，他可能会找一些空头的本劳，就是用假报名义之后再或是之后再把它开除。那这样的情形呢，因为劳委会没有事后查核机制，所以是一个大漏洞。然后，所以说他方如果要告诉我这样犯法了，那他方请告诉我说他们可以在就是执法严厉的话可以解决。这样就是他方觉得补充性劳力，不好意思。他方觉得企业的成本会上升，我方告诉各位，第一个就是因为我们刚刚有举香港的例子，虽然说他付的钱要比较多，可是第一个就是你付的薪水比较多，那其实你第一个就是你雇佣是优秀的外劳跟本劳，那这样的话，因为你给他的保障比较多，所以他们的产值比较多，那这样企业也会受利。再就是他方觉得是不是？外劳就是我们在外劳变贵之后，我们外劳就是连优秀外劳都不会来了，不是？其实情况应该是这样的，就是说现况下有参差不齐的外劳来台湾，然后大部分好的都去其他国，可是我们提高之后，他们就是坏的都会因为被竞争，就好的愿意来了，所以那些坏的外劳他们就被迫挤出去，然后留下好的外劳跟本劳。然后再来就是他方觉得，同工同酬的部分，他们觉得如果外劳比较贵的话，是不是这样本劳就会记录？第一个就是本劳的情况，现况下的情况是我们就是本劳他是完全没有饭吃的，然后外劳端了一碗饭，然后我方的情况下是就是我方会拿到一碗饭，就是本劳会拿一碗饭，然后优秀的外劳他虽然会往比较大碗，可是那是因为优秀外劳他在竞争下来之后，他所应该得到的。那比较不优秀的外劳呢，相较于本劳比较便宜，所以本劳就可以拿到。那这样的话，怎么可以说嫉妒？因为我原本就是连饭都没有，就是连饭都没有得吃。那原本就优秀的本劳，他们就在现况下就是已经被雇佣了。再就是他方觉得，同工同酬其实跟基本薪资是不太一样的。同工同酬指的是我给你们做一样的事情的话，那我应该给你一样的薪水。那基本薪资应该说，我必须负担你，就是每月至少给你多少钱，让你拿到这个至少的钱，让你可以生活下去。那其实这两个东西是不太一样的。最后就是他方觉得我们没有解决，因为他说会，因为如果说回扣制度是存在的，是否我们给贵一点钱，他就可以再回收回来。可是好，那这样我们就要切两个情况，一个是在我们双方没办法解决的，的确，无论是我们还是他们，就是企业都会回收回来，然后那两方是不变的。可是如果说今天这个事情是可以解决的话，那我们的利就会存在，而他方就会保持现况。对，没错，他方的钱就是至少他们就是跟本劳跟外劳价钱一样，是如果我方可以解决，再加上这个的话，就变成外劳会比较贵，然后本劳比较便宜。最后做损益比部分就是，我方透过这个可以达到前面1号所讲的两个利益。第一个就是本劳它不会像现况下那些就业人口跟外劳很接近的人，他们不会因为外劳来了，
所以他们的工作就被释出，然后他们就没有机会，不会违反了41条。再来就是企业方面，因为给的钱更多，所以产值也上升。台上便是停止发言，请反方意见上台质询。我想请问一下，您方的制度基本上是建立在你们想要保护本地的劳动对。那我想请问一下，你们有没有考虑到现今我们的景气到底是如何？景气显然应该是没有嘛，是吧？景气吗？是。没有景气的。对，所以你们并没有考虑到，但是现在的景气，我们状况是我们制造业非常的，就是他们状况非常低迷。好，那这样的话。那我们回到为什么我们制造业会想要雇佣大量的外劳呢？你们可以借我看一下你制造业第一名的，可以告诉我在哪里？这个，就是它这个基本上它是彩色的，但是现在是没有蓝色。然后就是它这样连续亮8个蓝灯，表示说现在的制造业其实是非常一个低迷的状态。也就是说，其实现在他们必须做到一件事情是。就是他们不希望他们成本那么高，然后这也是说会说明说为什么他们当初会想要使用外劳的理由。好，那现在在这个样的基础下，如果你决定把外劳薪资就是上升的话，你觉得这样能救到我们的制造业吗？对，他们是必须就是因为劳的价钱比较低嘛，所以我刚才举相同的例子啊，不一定就是说你的。就是你付出的成本比较多，可是你的收入也比较高，因为整体的产能会上升。所以说一些外劳，那可以请正方提出一个资料吗？如果这样的并不符合比例，为什么至少我刚刚在这边以香港例子来讲啊，它有基本工资后，它的就业机会是多了。但是您方面始终没有提出一个直接连结性，在这一份资料里面其实也没有提出，他只是提出一个就是在这一段期间的一个单一的变化而已。所以你就看他说，基本薪资有了，就是更多保障，就像我们现在外劳就是有更多的保障，整体的薪资提高的话，那产值就增加。请问这是在一个大环境下，还是他针对为了他测验这个基本薪资而做出了一个单一的实验呢？他显然是在大环境。这份资料上面好的好，所以它就是不充足的嘛，就是好，那我先跳到下一个。那好，那我想要请问你说，您刚刚说，透过调高外劳，然后可以让就是比较基层的劳工，然后呢让企业倾向于使用本劳是吗？对，好，那所以你的意思是说，让基层的劳工大量的就是变得使用本劳，然后呢高层的，然后就可能吸引进来是比较优质的一个外劳是吗？你说高层吗？高层就是比较优质的嘛，是吗？例如说比较有专业技能的，或是例如说英文老师这类的。那请问在这样的情况下，会不会反而会排挤到？没有，现在看他优秀的本劳就已经在雇佣了，那外劳来其实要跟他竞争，说外劳是可能会跟那些优秀的本劳竞争，你方这个意思是？那其实那你方也有情况下，你们的优秀外劳也是会跟你们竞争。那既然在这样的情况，如果因为我们今天在讨论基本工资，假设优秀外劳的薪资4万，那你方4万，那我还4万，不会影响，因为我们调高的不会调很多。那你可以提出一个是什么样的比例吗？你说基本工资我们调多少？是。假设调18好了。好，假设调18。那这样的话，假设从1878变成2万出头，那这样跟我们所讲的就是原本高阶主管的4万好了，
那这样营方跟我方其实基本上都不会影响到。你可以了解吗？那请问，如果因为我们今天我方提出的是说我们在基层有加上去，但是我们在高层并没有加上去啊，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根本没有这个必要啦。就是说，其实我们在基层并没有我们是在基层有这样的需要性，然后你方却提出对，没错，所以这应该讨论基本功。对啊，请台上电视停止发言。请反方3辩上台追问。大家好。经过那么多场的咨询答辩当中，其实我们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其实正方不外乎就想告诉我说，他们想要有一个利益点，那个利益点很简单，就是想要告诉大家说，借由提升工资的方式来吸引到外劳。那我们今天来探讨到的说，到底能不能够吸引到外劳？好，各位我想请问一下，如果当工资提升的情况底下，企业不愿意用的时候，那请问一下，到底要如何吸引到外劳？因为原因是在于企业会认为说，雇佣那个外籍劳工的时候，觉得说成本太高了，他就觉得说，那外籍劳工说，那我就没有雇主愿意用我的情况底下，对方并没有要如何吸引到外劳呢？我方这里一质疑的时候，对方并没有做出任何的一个回应。好，那就算我退一步来说，如果对方没有真的能够吸引到，用他的制度真的能够吸引到外劳的时候，我们会发现会造成一个严重的弊病。对方没有，如果吸引到一个外劳的时候，势必会跟现况下的本国优秀的劳工做一个竞争呢？亦或者是说会跟现况下那些失业的优秀本国劳工来做个竞争呢？而这样的一个问题是不是会造成你刚刚告诉我说要解决失业率的问题的时候，反而因此还增加了失业率呢？对方没有在这样的一个回应的时候，对方没有做出任何的一个回应，对方只是说好像不会这样的一个非常的模棱两可的答案。好，对方没有第二点告诉我们说，他是告诉我说为什么现况下的外劳薪资非常低，因为中介费收取因为那个企业也可以收取到一些所谓的回馈金。他还拿那些钱的关系，所以他认为说雇佣现况下的那个外籍劳工，他的薪资上会比较低一点。那对方辩友也没有，对方辩友用一个很不明确的，他是说反正我要提升，但是他没有说要提升多少，所以导致我们什么？导致是到底有没有提升到说企业会愿意雇佣本劳？简单来说，现况下就是外籍劳工可能雇佣的成本是这样。他会认为说是太低了，那太低的情况底下再提升，那是不是还会比本国劳工还在低呢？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底下的时候，根本不会造成对方没有那样的一个利益点根本无法产生出来。此外，对方没有其实根本没有发现到现况下的景气是多么的糟糕。我们这边有本资料告诉大家是说，根据2012年大金源资料是说，现况下制造业景气是非常低迷。那制造业景气非常低迷的情况就算了。对方面还雪上加霜了，还增加这些企业主的那个人力成本。那对方面有因为说，那好像很少人来从事这样的一个行业，对方面有也错了。对方面有根据那个劳委会的资料统计资料发现的是什么？现况下有外籍劳工40多万来到台湾，至少有20多万，将近一半以上的外籍劳工都从事我刚刚所说的一些制造业。那在对方面有的一个催使这样之下，导致的是什么？制造业啊，非常更惨，更加凄惨，雪上加霜，各个纷纷的倒闭。倒闭的是什么？失业率反而提升了。对方没有所说的那些失业率是否能解决呢？对方没有根本无法解决嘛，造成的是失业率更增加提升，因为大家全部都倒光光，企业也全部倒光光了，因为经济就是这么低迷。对方没有用雪上加霜的方式，因此综上所述，我方认为应该用维持现况的方式，而不是用对方用调升的方式来导致让那个现况下台湾的经济跟摧残更快更加速。对方没有，那待会我们来做最后一个讨论。对方没有，那请问一下，如果你是一个打工者，
你跟一个外国劳工打工，只因为他是外国劳工，所以他的薪资就比你高。这样的一个情况底下，对方朋友难道你不会你应该不会心服口服吧？因为什么？他只是国籍比较不一样，他只长得比较帅一点，他就拿比较多的薪资，只是因为他多了一个什么？他是一个印尼的，他是泰国的，所以他薪资拿的比较多。对方朋友，我们用同理心来想，这样的话，对方朋友，难道你可以心服口服吗？那以上是我的申论，谢谢大家。请正方二辩上台质询。你好，就是你刚刚说，是不是我们现在这样做是雪上加霜？对，这方面就如我刚刚所说，现况下职级就是非常制造业职级非常低迷，加上至少有20多万的外地劳工在从事这样的行业。那这样一个情况底下，薪资根本就提升，那企业主根本无法负荷这些人力成本，就这么简单。接下来说产业外，然后说现况下这边至少1年，对，有而且至少有20多万。就是这里面有写那个外劳占的比例吗？对啊，这部分他就说来讲的人数，然后就说这分两个，第一个是产业，第一个就是家庭外籍劳工，对方用你帮你分好家庭外籍劳工，对，然后他有说人数啊，所以对方是从这边资料可以告诉大家说，现况下至少有20多万的外籍劳工在从事这样的行业，而这样的行业在你方的制度底下，根本会雪上加霜，让那些产业啊更快速的倒闭。那快速倒闭的情况底下是什么？失业率提升。那我们现在切割就是说，是不是那个体质好的公司就是不会倒？体质好的公司，倒的公司是不是都是体质弱的？可以这样切割吗？也不一定啊，对吧？没有，会是因为你方的制度底下，会让那些体质反正不太好的，然后更加切割说是不是体质弱的公司才会倒？是这样吗？是在你方制度底下会倒，可是在我方制度是不会倒的，它只是体质不好而已。对。体质不好的公司，体质不好的意思是接到订单没有员工雇或者什么什么的，那它本身是那对方面那一定就是所谓的人力成本啊。所以对方面我帮的解释很简单嘛，就是在你方的制度底下，那些体质不太好的企业会倒闭，而在我方的制度底下，那些体质不太好的倒闭还能苟延残喘的下去。所以也就是说，在你方制度下，体质弱的公司还可以苟延残喘。对，因为维持新工这些根本不会发生，不要因为雪上加霜，就这么简单而已。东哥，你现在不懂我体质弱是什么意思？体质弱的意思是本来就会倒的意思。也就是说，不管是在什么情况下，本来就会倒。所以因为他们说，我们现在先不管体质弱。所以你意思是说，我在无法符合那个外籍劳工的身份的时候，我会更加快速的倒闭，是不是？对，反正在我方情况下跟你方情况下，体质弱就是会倒，对不对？不是对方没有，是你方会快速的会加速啊，对方没有。对，因为你让那个人力成本提高了啊，是你方的。那我们现在要的到底是体质好还是体质弱？我们要的是体质好的公司啊。我觉得刚是台湾对不对？所以体质弱的公司加速它倒闭其实没有关系嘛，对不对？所以你意思是说，失业率就让那些人去倒闭，然后就让那些人就失业了。那失业的情况底下，对方没有，你方也没有任何的利益。因为你还增加了失业率，这增加了一个很严重的弊害，对方没有办法达到一个利益点。对。那我们先换下一个问题。好。您刚说就是收回扣这件事情，是雇主可以透过收回扣来抵消我方制度的那个增加的金额。没有是这样，就是很简单，就是在于是你说收回扣，那可能会让就是让你那个雇佣外籍劳工的成本比较低嘛，对不对？你帮他解释是这样，那对方我帮不懂的是，那你帮他提升多少的薪资？那会不会是比方说提升一点点？那说不定雇佣外籍劳工的薪资还是低的，我不知道。对方你没有任何的制度告诉我说是要提升到哪样的程度，只告诉我说你提升很少，或者是说提升没有很多这样可以。
那我可以问对方的就是说，雇主可以靠什么方法去抵消吗？抵消这种成本？专门可以举证说有这样的方法可以去抵消这种成本。可能降低成本。所以一切都是可能嘛，对不对？就是可能它可以降低成本，对啊，也可能不行，是这样。所以可能不行的情况下，就用你提升的那个人力成本，它100%不行。它绝对无法赚钱啊，因为你提升了人力成本。提升人力成本，但它本身产值是上升的，为什么不能赚钱？为什么提升人力成本之后它的产值是上升的？对方面你还要请对方告诉我。就是我刚推论就是说，如果说现在我们这样比较海外的话，它产值自然是上升。对没有，如果我刚刚是没有告诉大家。只发言。可以不要结辩。看着呢。好想讲我觉得憋了好多，好想讲。好。那习惯你可以那个讲完之后，他们的结辩也可以。再练习一下。欣赏完今天的比赛，我们请世新大学的胡世凯学长为我们。下次一定留给他。先谢谢中心的学弟妹来陪力中打比赛，然后我觉得这个比赛整体来看就是两边都还有一些个人技巧上面小瑕疵要改变。那只要没有改变的话，比赛的东西呈现的会变得不是很清楚。那主要的共通有的问题，比如说在资料的陈述上面。举个例子来讲好了，比如说家军在申论的时候，你都不念资料的出处，在申论的时候讲说，他方刚刚有要我找一个资料，我现在找到了，然后念给大家听，就你就只念内容，可是没有念说那个出处在哪里，这样听不出来你那个资料是真的找到还是你自己随便乱讲。那像那个预选的话也是，你在质询答辩的时候啊，你拿了一个资料出来说我有这个资料，然后你就给他看。可是我是裁判，我看不到，对吧？所以你也是一样，就是说你讲的那个资料我有，然后我现在念给大家听，你就说这个资料是什么什么论文，然后里面讲什么什么内容，说什么可能什么新闻，然后说那个灯号是08蓝之类的，来证明说现在景气很差。那像这种瑕疵是两边都有的问题，只要都没有去改善的话，会变成是比赛很多很重要的东西会变得很不清楚，尤其这个题目很专业的题目。
很专业的题目，你真的没有去把来龙去脉、出处讲清楚的话，说服力真的会超级低。因为比如说家军好了，你申论的时候你没有把资料出处念出来，我真的很不想相信你讲的话。因为这么专业的东西，我在裁判心里面会觉得，啊，你就只是高中生啊，你就随便这样讲几句，我不信，对吧？你根本什么都不懂。尤其如果我是精英杯的裁判，大3、大4的，也一定都是抱持着同样的想法。你高中生哪懂这么难的东西？然后你自己这样乱讲，我是要信你，就觉得很不清楚啊。所以你既然都已经花了时间去找资料，把资料给印出来了，但是却在最后关头，你却省那个2秒、3秒，不愿意把那个资料来龙去脉讲清楚，就等于你前面是等于没有印资料，没有找资料是一样的东西，这样太惨了吧。然后像很多事情也都是没有去讲清楚，比如说人家问你说，这边要讲说那个手值那个名胜，我觉得你手值一开始挑那个点挑得很好，说你问人家说为什么明明都是拿18780的基本工资，可是外劳却会妨碍本劳的就业机会，你手值一开始就有任何问题，那像你也没有讲清楚。然后后来你要质询人家的时候，你本来也要问说讲说有剥削的状况，说你是不是要讲有剥削什么之类的，你也都没有讲清楚，对啊。那而且我觉得你手持人家家军，你手持人家预选反一的时候，你很多共识应该要先趁人家反一的时候你要去达成。而不是急着去做攻击，或者是去做回访。那像人家手持有问说，明明拿18780，为什么外劳会妨碍本劳的就业？你要回访的话，也不是说去讲剥削，那就算要讲，你也应该讲清楚。但是你在质询的那个时间是不可能让你把剥削的东西讲清楚，所以你不应该用你质询的时间去讲这个复杂的东西。你越花那个时间，根本是越讲越不清楚，而且时间又浪费掉，然后你该要达成的共识没有达成。那个东西，如果是你要讲说，之所以外劳会妨碍本劳的就业机会，是因为外劳可以让雇主有很多管道的剥削。这个东西你应该叫2遍申论的时候去讲，因为申论的这个时间是没有人去妨碍你的时间，你可以慢条斯理把资料拿出来，把它来龙去脉讲清楚。但你却挑了一个质询人家反一的时间去陈述这个东西，太不经济，太不效率，而且拉里拉杂弄完之后，我也很难相信你讲的那个东西，因为就是不清楚，因为人家会不断的讲，对啊。那接着来讲的是说，你手持如果真的要做的话，比如说。你应该达成哪些共识？比如说，可以先问对手。第一个问题就先问对手说：“各位没有？那就业服务法41条，民方有要废除？没有要废除的话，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达成共识，说外劳不应该妨碍本劳的就业机会？这个东西先达成嘛，先确定好。你没有确定好的话，你看后来人家就讲说什么同工不同酬啊，或者是企业不倒啊什么之类的。那些拉里拉杂就延伸出来，可是你一开始就要跟他们达成一个价值上面的排序。法律是规定外劳不得妨碍本劳就业机会，就算让企业倒，你再说不行，这个东西是共识，就是法律就是要规定这个样子，其他的都不是重点。你一开始应该就要做这个，你没有做的话，人家会额外提出了很多其他他们觉得是重要的东西，可是最重要的是什么？你没有去跟人家达成共识，那会变成是在裁判心中会觉得，本劳的就业机会也很重要，企业不能倒也很重要，很多东西都很重要，然后来比。可是这样子来比的话，对正方不利啊。明明你正方是有一个法律规定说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对不对？那再来是像这个。比如说，在陈述一个资料，说香港因为加薪了，所以让生产力和工作机会上升的事情，这个东西是正方
很重要的一个利益，还有回防的挡箭牌。可是这场比赛里面，我觉得你们高中生就是太老实了，你们念了资料念出来，拿了资料讲出来，对手只不过上来去问说，有没有可能香港的物价很高啊，或者有没有可能是香港那个经济状况景气很好啊？他就随便这样子嘴巴讲了几句，然后你们就整个就人仰马翻。你们应该推回去问说，对方没有，你看我有拿出资料，那您方可以说明一下这段期间香港是真的因为景气好，或者香港真的是物价比较便宜，对吧？至少我方有资料，您方没有，您方拿出资料来，对啊。那关于香港的这个加薪上生产力上升，我方有资料啊。对啊，至少我方有资料去讲。那您方说的这个资料可能有其他变因，那请你方举证有其他变因嘛？对啊，不能只是空口白话来这样子讲我们。那你们就很老实，人家空口白话，你就然后就不需要这样嘛。你们要清楚的去比，你有资料，他们没有资料，他们就只是随便加了一些可能性而已。对啊，但是加那些可能性，那些可能性到底可能性是高还是低，也是要他们去举证啊。对啊，而且他们没有举证的话，搞不好可能性很低啊。对啊。那所以这个就是你们很老实的地方，对吧？那再来是其实比如说反方有一个地方是有一点小矛盾的，就是一开始反方的打法，我觉得是比较像是在打正方跟属性的东西，就是说到底外劳妨碍本劳就业机会的原因是跟基本工资有关，还是跟其他的剥削啊、什么回馈金之类的有关？对，那如果是要打这个跟属性的话，你们还缺一个小节去下，那个小节就是下在说，如果问题是出在剥削，或出在回馈金，或者是什么善处费等等后门，可以让企业来降低它的人事成本的话，那我们不需要用正方制度去加薪，我们把这后门关起来就好，政府去查细把剥削的状况消除掉，那真正让外劳和本劳的薪资是站在18780的起跑点上，你们应该下这个小节下来。那可是没有下，但这个还算小问题，就是我有些裁判可能听你们讲前半部，就自己心里面知道你们的小节会下在这边，然后他早会就帮你补的。对，可是还会有一个矛盾在于说，假如你们反方觉得说，因为还留有回馈金啊，还有重计啊等等这些后门，可以让企业来压低外劳的人事成本的话，那你们的小节应该下成说，在正方的制度底下，不管有没有改变制度，那外劳一样被剥削，然后雇主也一样可能雇外劳。那可是你后来却讲说企业会倒，企业会，如果他们没有改变到任何东西的话，那企业会倒。可是你如果说企业会倒的话，表示其实他们的正方的制度真的能够提高那个外劳的人事成本。这边是有个小矛盾，不过也没关系了，反正你们之后也不会打这个题。但是意思就是说，你们在陈述一个论点的时候，要先理清清楚自己的队友在前面打的是哪个东西，那后面自己跟着再去延伸的时候，不要延伸成矛盾的东西。对，因为假如你们前面讲说正方怎么改都没有差，因为企业还是有很多方法可以压低人事成本，好，那企业不会倒，对不对？对不对？没错吧？那但是假如你后面讲说其实企业会倒，那表示你前面讲那个又是不对的。对，所以这边是有一个小矛盾，然后还有一个事情是要讲的，就是说，像一开始民盛在跟立中咨询答辩的时候，你有提到，就是对方正方有拿澳洲的资料出来讲，
那个时候你的回答就是说，对啊，反正台湾劳工之所以跑出去做那些苦工，去澳洲做苦工，就是关键就是在于说薪水比较高啊，对啊。那所以这边跟后面那个玉璇讲的东西会有一个矛盾，因为玉璇你后来讲说本劳之所以不愿意做那种3K 产业或什么之类的，是因为那个工作性质很不好，所以大家不想做。那这边会有跟前面民盛的答辩会有个矛盾，对，因为民盛的答辩是说，其实是因为薪水关系，不是因为工作性质很恶劣或什么之类的。然后你的申论是说，本劳之所以不愿意做那些产业，是不是因为薪水关系，是工作性质的问题？那对于这个矛盾，你们正方要抓出来。要去抓出来，然后甚至拿资料去讲说，其实现在企业之所以缺工，所以他活该，谁叫他都不愿意出多一点薪水来雇佣台湾人或雇外劳，所以难怪他缺工，他活该。这些工作机会其实台湾人是愿意做的，啊，你就开始拿澳洲的资料去举证说，你看台湾的年轻人，什么清大经济系毕业，跑去澳洲去做屠夫，然后还有一个什么年轻人，台湾年轻人跑去那边挖矿，还被手炸断。对，然后最近的新闻是，还有台湾的年轻人在澳洲那边下大雨、发大水，然后有大洪水，结果他的雇主还叫他说：“哎，洪水很大，你赶快去农场看一看。”然后台湾年轻人还很卖力的，就是开着车出去，结果就被洪水冲走，死掉了。对吧？你们就应该讲这些故事来证明说，台湾年轻人勤奋肯吃苦，但是现在企业缺工，并不是因为台湾人不肯吃苦，是因为企业太可恶了，给那么低的薪水，谁要做？对啊，只要企业把薪水肯把薪水提高的话，它不会有缺工的问题。你要下小节下在是说，只要企业把他的思维扭转成把薪水提高的话，他不会有缺工的问题。那接着人家才会去打说，哦，如果企业真的把薪水提高，然后也的确雇得到台湾人，可是它的成本会上升。那个时候你才拿香港去挡说，哎，尽管一方面成本上升，可是从香港的经验来看，它的生产力是大幅提高的，所以在大幅提高的状况底下，尽管一边成本上升，可是生产力也上升更多的话，企业还是赚，对吧？也不见得会倒，也不见得会外移。应该比赛的正方的流程应该是这样子走的，可是你们整个乱掉，就变得不清楚，对吧？然后像那个在最后的玉龙的申论的时候，讲到企业会倒。那你盛凯，你去质询他的时候，你整个也是质询他的手法，整个是错误的，所以就被他跑掉了。对啊，你根本没有打到他的点，说企业会倒还不会倒。你的说法，你的逻辑是说横竖都会倒，早死晚死都会死，就没差，对吧？可是对反方来说，早死晚死，那个早晚的差异，搞不好就是有差的啊，可能差个10年、20年也不一定啊，对吧？而且你也没办法，你刚刚的资讯你没有资料去论证说这种企业迟早会死，这是需要资料来证明的，说他们迟早会死，可能你至少要拿出个某专家学者说，预估台湾10年内所有制造业都会死光光之类的。不然你空口白话说他们迟早会死，真的是个断言，对吧？那比较好的问法是直接拿香港的例子拿去问。那香港例子，我在想，可能你们比赛的前半部，人家只不过是讲了说你要讲清楚物价什么之类的，你就吓到，然后吓到之后，比赛后面又不敢拿那个出来问。我觉得，我猜你们的心态是这样，对啊，可是。那个资料很重要的话，你要想办法把它抵挡起来。但是你们太老实、太单纯了，人家就丢1、2句话，你就不敢拿出来问，就自己吓到了，对啊。
如果我是你的话，比赛前半部关于那个香港的资料，我会讲说，资料就是这样讲啊，请对方拿出香港的资料，对啊，而且资料上面也都没有讲说什么物价啊或景气的问题，而且尤其香港的物价谁都嘛知道，但比台湾高啊，对啊，景气的话谁都嘛知道，香港和台湾都是国际级的受国际景气影响很大的，它好我们也好，它坏我们也坏啊，对啊，哪会有什么影响？对啊，如果他们只是随便推论讲，你就随便推论回就好了。推论回完都在讲说，而且再怎么样，我方有资料，他方没有，请他方再举一个香港的资料，说香港提升了这个基本工资之后，他们生产力降低了，或者是企业外移的产业外移或产业倒了，对啊。那第一步先这样挡完之后，在企业会倒的这地方就一样用香港资料去问说，对方面有看。香港它原本没有基本工资，所以是0，然后它加薪的时候加到2万多块，甚至比台湾还高。那您方有资料说香港的企业倒，或者是按照您方逻辑，应该会有很多香港企业